头家，我这台车改到弄一直有一个声音，听看卖好无？啊，你是好了没？大便是要大多久？要上车了没有？我很热，要出门了没？快点啦！哎，你有听到无？我改装改到现在，目前就一直都有这个声音，很烦躁。再帮我听看看到底是什么问题好不好？啊，你排气管改那么大声是有什么用？你开车只会钻，很危险呢！快点，要上车了没？要迟到了啦！你给我帮我看卖一下啦，好无？我车交伫咧遮哦。